大胆假设，小心求证，合理质疑，颠覆历史。大家好，我是陈启鹏，今天又来帮各位颠覆历史了。讲到三国盗墓祖师爷，我想大家应该都会想到曹操，因为曹操在中国盗墓史上是一个标志性的人物，而且他为了高效率、有组织的盗墓，还因此特别成立了中国第一个也是唯一的一个盗墓机构，而且还因此设立了发丘中郎将以及摸金校尉这两种官职。那发丘就是挖掘丘陵，就是挖人家陵墓；那摸金就是摸人家的陪葬品。所以从这两种官职来看，它确实是为了盗墓而设，没有错。可是我们要问，盗墓是一件见不得光的事情，那就算曹操再怎么样肆无忌惮，也应该不会大张旗鼓告诉人家说我有盗墓。那因此我们要问，那这种缺德事情是到底是谁传出去的呢？讲到这个传出去的人还蛮有名的，那就是建安七子中的陈琳。陈琳后来投到袁绍的麾下，成为袁绍的谋士。那后来为了师出有名，讨伐曹操，还特别写了一篇文章，叫做为袁绍习豫州文。那所谓的檄文，就是发兵前的公告，就是说自己是顺天应人，要讨伐曹操就对了。因此，在里头就提到了许多曹操的罪名，像譬如说，他提到说，汉文帝的同母弟弟就是梁孝王。那梁孝王的墓本来好好的哦，结果曹操居然率领军队闯进去，还把里头的陪葬品通通都拿走，而尸首则随意弃置，使得天子悲伤，百姓伤怀。而且不只是如此，他后来食髓知味之后，还特别成立了盗墓军队，设置了两种官职。于是曹军所到之处，所有的大墓都无所不挖，而挖完的坟墓里头的遗骨也都到处弃置，让他们曝尸荒野。那以曹操位居三公这种高位来看，那居然做这种天怒人怨的事情，那不应该好好的去讨伐他吗？好，陈琳的这一篇檄文讲的是头头是道啊。那于是我们后来去检视这篇内容，发现还蛮有许多的疑点的，至少就有3个。那第一个就是根据现代考古研究，就是梁孝王的墓虽然有被盗墓，但是他的王后距离不到200公尺，却完好无缺。后来考古人员从里头起出的文物，各式各样的珍贵文物，居然多达2000多件。那于是我们就要问，如果曹操真的指使人盗墓的话，他有可能舍易取难，去挖这个很难挖的梁孝王的墓，却放过这个旁边规模比较小又比较好挖的王后墓吗？第二个疑点就是，当时曹操去挖这个梁孝王的墓，那说是天子哀伤，百姓伤怀，原因是因为这个梁孝王呢是汉文帝的弟弟，也就是他是汉室道统的祖先。那我们就要问，当时曹操奉天子以令不成哦，也就是说，他有可能一方面尊奉天子，以维护汉室道统自居，但一方面又甘冒大不韪，去偷盗人家祖先的墓吗？你说有可能做这种矛盾的事情吗？第3件事情就是在陈琳的这篇檄文里面有坐实了曹操盗墓的罪名，但是呢，在其他的正史之中，却完全没提到这件事情，也就是《三国志》里面并没有提到说曹操有盗墓。那如果曹操真的盗墓，《三国志》不给他写上一笔吗？所以就至少会有3个疑点。那于是呢，我们就要问啊，那如果说
陈琳的说法是正确的话，那到底问题出在哪里呢？我们先从陈琳的这篇檄文来看好了。那陈琳这篇檄文是为了讨伐曹操所作，那当然他会想尽办法去抹黑曹操，因此我们可以看到说，它里头有些罪名，如果不是捕风捉影，就是夸大其词。怎么说呢？我们就以他这篇檄文后面对于曹操祖父曹腾的指责好了，我们来看到曹腾在陈琳檄文里面的评价真的是非常的糟糕，说这个曹腾啊，跟这个中常侍等人狼狈为奸，而且还并作妖孽来伤化虐人，讲的好像就是荼毒百姓的罪魁祸首，对不对？可是很有意思哦。在其他史学家的评价里面，曹腾并没有那么糟糕。我们来看到范晔，那范晔呢，他在里头有特别提到说，曹腾参建还之策，那续以武侯合谋，还使得恩顾主心，中外服从。那从这一段话来看，这个曹腾反而是安定朝廷上下军心的一个重要的推手，对不对？那我们再看看西晋文学家司马彪，司马彪也称赞曹腾说他好进达贤能，终无所毁伤。也就是说，对司马彪而言，这个曹腾做的其实是很不错的。于是我们来看两种极端的评价，你会不会觉得这中间就有蹊跷之所在呢？所以我个人认为，陈琳为了坐实曹操的罪名，于是呢捕风捉影，而且呢夸大其词，把一些好的评价也都把它讲得非常的糟糕。那于是我们回过头来看陈琳对曹操的指责，是不是也有相同的情形出现呢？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当时陈琳这篇檄文发到曹操这边之后呢，曹操努力去看，结果看的过程中，他严重发作的偏头痛，居然都忘了头痛。所以后来曹操对人家开玩笑说，陈琳文笔之好啊，好到我连头痛都可以忘记。这也就是成语文欲头风的由来。那这一段话不知道是不是他顾左右而言他。不过后来啊，袁绍在官渡之战之后战败，那陈琳归降曹操。那当时曹操把这个陈琳叫过来说：“哎呀，好，你为袁绍做事。”来说我有罪，那是没有错。可是你怎么可以讲我父亲跟祖父的坏话呢？那于是这个曹操呢，就是有提到说他不满的地方，可是在这一段话里面，并没有提到说他承认还是否认自己盗墓。那我们要问啊，那曹操对陈琳到底有没有成见？其实并没有，因为后来陈琳归降之后，曹操还让他当军师祭酒，这个军师祭酒就是首席幕僚。那曹操很有名的一个谋士郭嘉也当过，可见这可是一种重用哎。那于是我们来看，那这样的一个记载，还有这样的一个说法，我们都没有办法从曹操的反应之中看出到底曹操对盗墓这件事情是肯定还是否定。那因此呢，很多人就认为说，曹操盗墓都是陈琳捕风捉影而来啦，并不是他真正有做这件事。所以说曹操是三国盗墓祖师爷，这是太污蔑他了吧？好，不过我个人针对曹操的反应以及陈琳的指责来看，我基本上我做了一个大胆的推测，就是曹操本身确实没有下令做盗墓这件事情，可是他的手底下却有做这件事情。怎么说呢？我们都知道，曹操手底下有很多的军队都是由黄巾军收编而来。那收编来的黄巾军，
他很多都是有三教九流之辈，那当然也不乏这种盗墓贼啦。好，于是这些盗墓贼在行经大墓之时，可能心痒难耐，于是呢就给他下去，好，给他摸金一下了。事后这样的行径被曹操知道，那当时曹操正好为军中没有粮饷所苦，于是呢就把这些人叫过来说：“哎呀，我知道你们有盗墓，那于是你们只要把你们盗墓的那些金银财宝贡献出来的话，我就既往不咎。而且如果你们还给我更多的陪葬品的话，那我将会给你官职哦，给你们个摸金校尉或发丘中郎将这2种官职。那这样的一个传言，很有可能经由第三者传了出去，因为曹操在讲这些话的时候，一定有旁边的人有听到。传出去之后，就变成曹操有盗墓，那陈琳因此把他坐实成为曹操盗墓的罪名。那各位不知道觉得说我这样一个大胆的推测是否有理呢？因此，我个人认为曹操本身没有盗墓，那但是曹操的手底下既然有盗墓，那曹操也认为没什么好为自己辩解的。事实上，曹操对于自己一生所做的事情，通常都不太做辩驳。怎么说呢？因为他认为说，我呢就是以行动来表示，那于是口舌之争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别人对他的误会，他都慨然受之。你说他好杀，他就好杀；你说他残忍，他就残忍；你说他喜欢掌握大权，他就掌握大权给你看。但是他不会告诉你说，他的残忍是为了自保。他的好杀是为了立威，他的喜欢权力是为了拯救天下苍生百姓，不让那些百姓受到战乱的荼毒。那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说，这曹操之所以不对自己的行为做辩解，也许是出于他的浪漫，他要告诉人家说，我不跟你做口舌之争，我也不跟你做表面上的辩驳，我只用行为给你看，我的行径到底做得如何，你说了算。因此呢，我觉得这是曹操他身为文学家的浪漫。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说，他对于陈琳的指责几乎没有任何辩驳，他只是认为说陈琳不该把我的罪名一路上推到父亲跟祖父而已。那由此来看，曹操盗墓的罪名是不是可以稍稍被洗清呢？那于是我们要讲说，曹操也许没有盗墓，但是呢，有个人倒是真的有盗墓，就是派陈琳来说曹操盗墓的这个人。这个人是谁？就是刚才讲的袁绍。那这个袁绍呢，他在《三国志》里面有特别提到说，他手底下的将士有盗墓。怎么说呢？我们来看这2句话，他有提到说，那在《三国志》说，袁绍手底下的士卒横征暴虐，那掘发丘垄。那这里的掘发丘垄很明显，就是他们常常去偷挖人家的坟墓。那于是后来有个名士叫做崔琰，那崔琰因此跑去见袁绍，然后对袁绍说：自古先贤呢，都说必须要约束自己的将士，才能够好好的发挥战力。那不然你做任何的努力，通通都是不会胜利的。那而今你的领地之内，到处都有遗骸，这边曝尸荒野，你应该派你手底下的将士去把它收拾起来，那这样子才能够展现你的仁德，那于是人民才会对你心悦诚服。那于是从
崔琰对于袁绍的劝谏来看，是不是袁绍本身也知道他手底下的人有盗墓，甚至知道之后还不制止，才会一而再再而三被人家知道。后来《三国志》才因此把它写进去，因为这都人尽皆知了嘛，证据是昭然若揭嘛。所以，如果你问我说那谁真的有盗墓，我就要跟各位讲袁绍确实他的军队有盗墓，因为曹操军队有盗墓，那只是一种传言。可是袁绍盗墓，那个是在正史之中，《三国志》有提到。因此，我们回过头去看陈琳檄文的3大疑点，也正因为曹操他自己没有盗墓，是手底下的士兵盗墓，所以这些士兵当然不会做很好的周全的探勘，只要看到大墓先挖再讲。这也是他会到了梁孝王的墓，却错过王后墓的原因，因为并非有组织的去进行这样的一个盗墓行动。第二个，也因为是传闻说曹操手底下的人有去动到汉天子祖陵的一个祖先陵墓的一个盗墓，所以汉天子虽然很难过，但是他也不会去指责曹操，因为不是曹操做的嘛。那也因此，连曹操是否有下令盗墓都是一个传闻，就更不要讲说他手底下的人到底有没有做这件事情，是死无对证啊。因此，既然没有证据，《三国志》当然不会把它写进去。你说有没有道理呢？所以综合这几点来看，我不认为说曹操真的有下令人家盗墓。不过呢，那于是我们在看到说，曹操他有提到那个设置发丘中郎将跟摸金校尉这2种官职，那他真的有成立这2种官职吗？也有许多人质疑，因为在正史之中或史料里面，并没有真的有提到这2种官职的成立，那都只有陈琳的檄文里面有提到。因此呢，这样子来看，那曹操真的没有去特别设置中国第一个盗墓军队，对不对？不过呢，这2种官职到日后倒是有一个帝王真的把它给成立出来了哦。那这个帝王呢，就是南朝刘宋废帝刘子业。那这个刘子业其实是一个非常荒唐的皇帝，多荒唐呢？他跟他的姐姐三英公主乱来，而且看到自己的亲姑姑长得非常漂亮，还直接把她藏在宫中，换了个名字，然后说这个姑姑不知道到哪里去了，可是实际上却把她收为自己的妃子。而且刘子业实在太荒唐了，那他老是疑心说他的叔叔们想要夺他的皇位，因此呢，他对他的这些叔叔们呢多加贬义，大杀宗室。像譬如说，他就对其中的建安王呢跟刘修呢有特别提到说，修佑有特别提到说我呢听到曹操有设置摸金校尉跟发丘中郎将这2种官职，那我就让这2位叔叔来担任吧。那于是后来刘子业就真的把这2种官职成立出来了。可是你听也知道，他真的设立这2种官职，只不过是为了要讥讽他2个叔叔做一些见不得光、偷鸡摸狗的事情，是为了抹黑他们，并不是真的要他们去做这个盗墓的工作。那因此呢，那说刘子业真的有设置这个2种官职，而且有发挥实际作用，那也未必。不过这个刘子业其实在历史上真的是很夸张，有机会我们再来帮各位讲讲这个人渣帝王。讲到三国群雄之中，那曹操盗墓是广为人知，不过有个君王，他盗墓是大家罕为人知的。那这个人就是孙权。
说孙权盗墓，各位一定跌破眼镜，怎么可能呢？他不是在东吴待得好好的吗？那其实有不少的史料都提到他有盗墓，像《水经注》啦、魏略等等的哈。那这些书里面提到他盗谁的墓呢？他盗的墓是西汉初年长沙王吴芮的墓。那这个长沙王吴芮，那他据说是春秋时代吴王阖闾的后代，然后在西汉初年时还担任刘邦的诸侯王，所以他死后也因此能够以超高规格的帝王之礼下葬。那这种超高规格的帝王之礼就叫做黄肠题凑。所谓的黄肠，就是薄木去皮之后露出里面淡黄色的木心，那古人把它称之为黄肠。那所谓的题凑，就是用木头做成的矩形结构，因此黄肠题凑就是用薄木做成的棺椁或木饰就好了。那为什么非得用薄木不可呢？原因是因为这种薄木密度非常之高，那它防腐耐潮，正好适合棺木或者是棺椁所使用。而当时孙权为什么要去偷盗吴芮的墓？不是为了他的金银珠宝，而是为了这个黄肠。原因是因为当时孙权的父亲孙坚过世，那他想要为自己的父亲盖一间庙，可是他搜罗自己境内的薄木，通通都被砍光了。想想也是啦，从西汉到东汉，所有的帝王或者是皇室都要用这种黄肠的话，哪有那么多可以砍？于是地上找不到怎么办呢？往地下找。所以孙权去盗这个吴芮的墓，说穿了就是锁定他的棺椁墓室里面的黄肠，也就是里头的薄木。而且呢，当他去开挖吴芮的墓的时候呢，据说还蛮出现一些神奇的状况。怎么说呢？这个吴芮的墓，据说他的棺木一被打开之时呢，里头就喷出毒烟，而且这个毒烟呢，后来蔓延出去，遇到火把的火，还火舌四散，结果进去墓中的那些将士，通通都被烧伤，有人还被烧的是凄惨不已，哀嚎不已哈。那再接下来，那他们继续去开他的内棺，结果打开内棺之后，发现这个吴芮居然面目栩栩如生，完全没有腐败的情形，而且身上的衣服都鲜艳如新。更夸张的是，据说他好像就在睡眠，有隐隐打鼾的感觉。各位，你听起来会不会觉得有点毛毛的？其实不会，为什么？薄木既然防潮耐腐，那就代表着它的隔绝效果非常的好，当然也能够对遗体做一些既定的保护措施，也就是不会那么快腐败。不过呢，那手底下的将士是怕得要死啦，孙权看了也很奇怪啦，但是呢，却没有阻止他去继续盗墓。不过他没有去破坏他的棺椁，而是把他的棺椁好好安放，把他的薄木通通都拿走，就是这么简单。不过这一幕后来被那个一起去跟孙权盗墓的亲信记下来，那这个亲信后来到安徽寿春这个地方，那无意之中因缘际会遇到了吴芮的第16代子孙，叫做吴刚。那当时这个亲信一看到吴刚，就觉得，哎呀，怎么那么面熟啊？那于是他就问这个吴刚的家世，那吴刚一一道出自己的家世，那这个亲信就因此恍然大悟，说：哦，原来如此啊！你跟你的16代祖先长得是蛮一模一样的哦，只是身材矮了点。那这个吴刚听了就觉得奇怪啦，你怎么会有机会看到我家的祖先呢？这个亲信也不避讳，
就把他跟着孙权去到吴芮的墓的情形说了一遍。那既然是君王盗墓，那这个吴刚也不能说什么。不过吴刚事后有问，那你们把伯墓拿走之后，那这个吴芮我的祖先的墓有没有好好安葬？亲信还告诉他说有哦，我们后来把这个伯墓抽走之后，就把那个长沙王吴芮的墓另外找地方好好安葬下去了。所以由此看来，这个孙权确实有到长沙王吴芮的墓没有错，而且为的就是里头的伯墓。那不过孙权所到的墓不是只有这一个，他还有到另外一个人的墓。那这个人的墓就是南越王的墓。那南越国本身传5代。那其中第1代的南越王叫做赵佗，那这个赵佗活了106岁哦。那他一生前收罗了许多的奇珍异宝，后来通通都陪葬在他的陵墓之中。而且他的奇珍异宝之中有一项最珍贵，那这个最珍贵的东西就叫做阳岁珠。那这个阳岁珠是什么东西呢？那根据史料说，这种阳岁珠是从西域流传而来。那当时它的功能很特别，就是只要对着阳光一照，就能够生烟起火。各位一听到这样的一个叙述，一定很快就联想到，这就是很普通的凸透镜原理嘛。可是当时的人们没有这种科学知识，那于是看到这个阳岁珠如此的神奇，那于是就把它奉为是奇珍异宝。所以后来赵佗还特别指定这个阳岁珠要陪我下葬。那于是这个孙权呢，一听到说自己的国境内有这样的一个陵墓，而且呢里头还藏有许多的奇珍异宝，当然不会甘心放过。